大家好，我是Paul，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你如果有被我的 clickbait 骗进来的话，我没有骗你，因为这篇真的在讲西方女人可以多么的狡猾。用什么来代表狡猾？好，我带你看一下标题，你就懂我意思。它标题是问了一个很有趣的一种测试你的那种机智啊，或者是测试你的那种狡猾，好的一个有趣的问题。他说，你有这么一个机会，来把一个 paperclip 藏在你家里面。Paperclip 就是回文针。So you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hide a paperclip somewhere in your house.好，能够把 paperclip 藏在你家某处。If a private investigator can't find it within 24 hours, you win $100,000. 如果一个 PI, 我们有时候叫 PI, 就是私家侦探 private investigator, 没有办法找到，就在20小时内找不到的话， if he or she can't find it within 24 hours, 你就赢$100,000的美金吧，大概是 you win $100,000. 那所以你会藏在哪呢？ Where do you hide the paperclip? 好，所以为什么说西方女生狡猾，或者我不应该讲西方女生，就是女生 in general 吧，只是因为这边都是英文的回答，所以我只能 assume 他们是西方人就是。那他们多狡猾，我们就来看一下。因为有些答案我看了真的觉得 Holy shit, 你们怎么可以细心到这种地步啊？要是今天你们去犯罪，你们一定超成功了这样子。好，也有些答案是比较搞笑一点的，所以第一个就搞笑。他说的是，我就叫我老公，交给我老公就好了。那而且吩咐他绝对不要搞丢，那老公一定会搞丢。所以老公搞丢就找不到啦，耶，成功 ，right? So I'll just ask my husband not to lose it. 100% gone within minutes. 几分钟内一定不见。100% gone within minutes. 这样子 ，OK. 然后下一个人说的是啊，或者我可以给我的daughter 给我女儿，而且强调是 teenage daughter， 因为你知道这年轻人可能比较丢三落四一点点 ，right？ 好，所以 or my teenage daughter， if she took it to her bedroom， 100% guarantee gone forever， 100%保证就不见了。That place is a black hole， 所以这我们常在讲哈，就年轻人的房间像黑洞一样，东西进去就不见掉。Right, okay, fine. 好，然后等一下还有另外一个重点，就我们这标题讲的，就我也是这样想哦啊，然后你说了一件事，嘿，我也这么觉得哎，那你不要只会说 Hey, I think the same. 其实这片语不是不对，这个句子没有不好。我也听外国人讲过 ，Hey, you know what? I think the same. 或者你说 ，You know what? That's exactly what I think too. 啊，我也是这样子想 ，That's exactly what I think too. 可是有一个更简单的说法，或者应该讲比较。我觉得比较漂亮一点的说法，因为这比较算是 colloquially， 就是很常听到的，说真的。好，等一下怎么我们今天看怎么说，现在先不要，我们先往下看。而且我们今天试穿学到很多生活上的一些词，对我来说也算是有学到，因为我就没有那么常会关注这种生活上的小屁事，就是。所以你看下一个这人说了，这个人怎么藏他的回文针 ？Melt down a Yankee candle, clean out the jar.Then fill it up again with homemade wick and scented wax. Put in the paperclip inside the wax, and then letting the wax harden around it. 第一句终于结束，句点了。所以它是个70句开头。所以它 melt down a Yankee candle. 所以先把一个 Yankee candle 让它融掉。什么叫 Yankee candle? Candle 你都会 ，right? Candle 就蜡烛，加个 Yankee 在干什么？一般讲 Yankee 是就美国的。哦，美国的什么东西你都可以叫它洋基什么的，像你知道纽约就洋基队棒球队嘛，那有美国人，我们有时候也可以就叫它 Yankee 这样子。当然，可能只有某个区域会比较叫 Yankee， 其他地方可能反而会对 Yankee 这个字有点反感，也不一定。但这个研究我不够深，我不能说太多。所以他说的是 ，you melt down 一个 Yankee candle， 讲了半天什么是 Yankee candle， 给你看啦。总之，它是一个很大的品牌，所以。很多我们知道很多时候那个品牌的名字就会变成那个产品本身，像我们知道书籍我们就叫 Kleenex， 或者印表机影印机 Photocopier 有时候就叫 Xerox， 那现在搜寻引擎叫 Google， 这你都知道，所以你讲 Yankee 就这个了，这样好。所以你如果没看荧幕，看一下荧幕，就这种玻璃罐装的蜡烛，好，我们有时候就叫它 Yankee Candle， 很简单。好，所以你把一个 Yankee candle 把它融掉，你大概知道了啦，融掉干嘛？然后把你的回文针藏进去，好、哦，完美，怎么可能找得到 ？Right？ 然后，所以他还说 clean out the jar， 那 jar 就是他刚的罐子这样子。然后呢，然后再把它装满，用什么？用你自己做的 wick and scented wax， 蜡烛
的成分，不讲成分，蜡烛的组成物就是两个或者三个。因为刚刚讲那种有玻璃罐，里面有蜡，然后是不是还有一个烛芯？有没有蜡烛有一个烛芯？那个字就叫做 wick，W-I-C-K。OK， 所以蜡烛有的时候就是两个而已，就是有 wax 跟 wick， 你顶多画面有个 jar， 所以他这里说了，你再把它填满，用什么呢？ homemade 自己做的 wick and scented wax， 所以这里有 wick 就烛芯，那 scented 是有味道的，所以香味的蜡就 scented wax， 然后把它放在里面，然后等到让它干掉硬掉，这样 so put in the paper clip inside the wax and then letting the wax harden around it， 所以 harden 就变硬，那这样就完美了，对不对？然后他还会在，我觉得另外一个小重点就是，这些人描述完了这个东西之后，不是这样就结束了，他们会把他们的尾巴擦得超漂亮的，不是说收尾收干净而已，有时候他会是故意再去制造一些说让你不会去怀疑他的地方。我觉得这就是女生哦，哎，我讲个题外话，男生女生之间，男人偷吃，女人一定抓得到，因为男人擦嘴巴的功力永远擦不好，而女人偷吃。男人一辈子都不会知道，这是我非常诚心的一个对女性同胞的观察跟看法。女人要偷吃，男人是一辈子抓不到的。我怎么讲的这么 freaky creepy 的感觉？好了 ，anyway， 这是一种人生的观察。那我觉得可以从这些答案中得到证实，因为他们真的可以把这个犯罪现场收尾的非常漂亮。所以，然后他下一句，你看他就说了。I would also burn it for a bit so that it doesn't look brand new. 所以它会烧个一下，看起来就不是全新的，你就比较不会怀疑它。再强调一次 ，I don't. 然后它下面又继续强调别的。I would also throw out all the candle making supplies in a dumpster away from my house or immediate neighborhood. 所以它会把它刚刚做蜡烛的那些材料工具啊，全部会丢到一个比较远的地方。你看这个插嘴插得多漂亮，那 dumpster 就是那一种店外面的那种绿色很大的一台的那一种垃圾车，有没有？哦，你大概知道我在说什么，就有多半那个大楼里面或者是商家外面就会自己弄一台，你就不用追垃圾车，台湾也常看到，那个就叫做 dumpster， 多半是绿色的，所以他会把这些东西丢在一个 dumpster， 而且是可能就是丢到比较远的地方，说 away from my house or from my immediate neighborhood， 就他的家具居家附近的地方。好，你看收尾说的很好 ，cool。All right， 来吧，那我们继续往下看哈，啊，还有什么东西？突然间有点想叹气一下，因为觉得这实在是太可怕了呀。Yeah. OK， 来这边下一个，对不起哈，这里好。All right， 这个我也觉得很屌。他说 ，Take off the face of a light switch, then just put it through the cable holes in the back. Let it fall, then put the face plate back on. 好，所以你要是对这些名词搞不太懂，你就不知道在说什么。所以他先把一个 light switch 就是你的灯的那个开关。他强调 light switch。如果你讲 switch 只是开关，鬼知道是什么开关？加个 light， 你就知道是就墙上那一种。OK， 那你知道墙上那种灯的开关，它有一个那个，除了那个开关咔咔咔咔上下调整之外，它有一个板，有没有那个面板 ？Right， 你应该知道我在说什么了。所以那个就叫 face plate。OK，face plate， 那它是可以轻易拆下来的，那里面就是那个线了，有没有？那要是你的房子的那个 light switch， 它那个开关后面有那个线会接到墙里面去，那墙是要挖洞的，因为你这样才能走电线嘛，对不对？那个洞呢，基本上就是洞就空的，所以它就是说把那个面板拿起来，然后就把那个回纹针从那个电线走的洞里面放进去，然后就让它掉下去，找不到，永远拿不出来了，掉下去真的就没了，拿不出来了。再读一次 ，Take off the face。Of a light switch, yeah. 所以把那个 light switch 的那个脸的 face plate 拿起来 ，then just put it through the cable holes. 这个 put it 就是 paper clip. You put the paper clip through the cable holes in the back. 所以后面的那个部分，刚讲的它走线的那个洞 ，let it fall， 让它掉下去，然后再把 face plate 放回去。然后接下来又是我在说可怕的收尾部分，女性同胞们 ，then。I'm going to drill some holes into the top of every door, and then putty and paint them. 好，接下来他要挖一些小洞，挖在什么？
挖在每一个门的顶端，所以他就在门上挖一些洞，所以让就是误导人家以为哦你在藏在门上还是之类的。然后他不是挖了洞就算了，他还会 putty 跟 paint 他们。这 putty 这个字 putty 什么东西啊？补土，补土。所以他会制造一些假的东西，然后还欲盖弥彰的把它，然后又让人家看到，嗯，你这里好像动过手脚。See， 你看这多可怕。OK， so drill some small holes into the top of every door, and then putty and paint them. I will also take out one screw from several air vent grates. 所以他会在很多的那个空气的出风口，因为很多外国家庭是专用空调，所以有一些出风口。你要是看过《绝命毒师》的话，你就知道他们会在他在里面藏过东西。好，所以他会在这些 air vent， 所以 vent 这个字就排空气出来之类的 vent 这样子，排气口啊，那就把他就会拿掉，拿出一个这个 screw， 这 screw 就螺丝，所以要拿掉一个螺丝这样子，所以从好几个不同的 air vent 都拿掉一个螺丝，可能就会讲，这里怎么会拿掉螺丝呢？ So hopefully this detective will waste time investigating the vents and the doors.所以他就做了一些 decoy， 哈哈，这个 decoy 就是一些哈，就引导你往错方向的东西，叫 decoy 这样子。OK， 好，所以可不可怕？我个人真的觉得蛮可怕的。OK， 蛮可怕的。然后下面的补充有时候更可怕，就其他女生给他的一些建议，就发现说这些女生细心程度太可怕了。下一个人就说了 ：Also unscrew and rescrew every other light switch and plug faceplate so they don't see fresh scratches on just the one。所以你还去把其他的 light switch 的这些 faceplate 就给它拿起来拴上去，多做几个，那就不会看到说，哎，怎么只有这个好像有点小刮痕，每一个都有这样子。好，你看能够想到那么远，实在太屌了，我真的觉得。OK。所以下面声音也是 Whoa, some big brain energy going on here. This is brilliant. 好 cool. All right. 来吧，那我们讲到这个刚说的，我也是这么想，所以这边有人说的。好我们先在网上看一下下这个人为什么会这么说，我也是这么想。好，这个人说你可以把它放在一个那个女生用的棉条的那个Applicator， 其实我搞不懂什么叫棉条的 applicator， 所以可能有一个东西可以让你塞进，把棉条塞进去，塞进之后好像又可以拿出来，那它似乎就是一个空管子了，然后他说就可以把它放在藏在里面这样子。OK， 那下一个人就说了，你甚至你可以把那个 paperclip 回纹针，把它弄成直的，就把它，因为回纹针你知道是一个圈圈嘛，这样子，你就把它拉拉拉直。然后就干脆把它插在那个我刚刚讲的 tampon 里面。 tampon 我刚已经讲过这个字，现在突然间脑袋转不过来，不是卫生棉，是棉条啦，靠北。所以你就干脆把它藏在棉条里，因为它只是一根铁丝而已啊，那铁丝的长度跟棉条可能也差不多。 So just unbend it and slide it in a tamponHe won't start ripping apart every tampon in the house. 他怎么可能把家里面每一个 tampon 都拿来拆开来试试看里面有没有一根铁丝呢？对不对？哪有人那么蠢啊？或者有那么有空啊？这样，所以这个 unbend 就因为你知道 tampon 不是 tampon 靠背，那个 paperclip 是 bend 的嘛，对不对？它只有几个弯折嘛，那就把它 unbend。大家这样就听懂了。所以下一个人就说：“我也是这么想。”My thoughts exactly. 这就是我也这么想。OK, my thoughts. 我的想法精准的跟你一模一样。Exactly. Okay, that's exactly what I think. 当然可以讲成这一句，可是你也可以说 my thoughts exactly. 它不是个句子，但就是一个很常用的一个生活上的一句话就是了。Okay, 一个片语。我们来造个句子好了。就杨丞琳说，举出这个现在正在新闻上的事情哈。就杨丞琳说，这小时候家里穷，没办法吃得起海鲜。那结果网友就说奇怪，你从小学芭蕾学到大，你说你吃不起海鲜，我听你在放屁。然后我就想 my thoughts exactly 啊，大概就是个例子了。OK， 好了，讲到这里大概差不多了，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